欢迎来到史前的猫，带你挖掘古生物冷知识。我是猫龙。今天是内容特别丰富的一集，因为我们要挖一挖恐龙里面一个特别有故事的类群。它们和鸟类的亲缘关系最近，也是中国古生物研究领域的明星家族。这就是以驰龙类为代表的恐爪龙家族。话说大家看各种古生物纪录片的时候，有没有发现一群形象特别相似又难以区分的物种？它们有着大脑袋、小身子，脚上翘着个标志性的指头，集体行动，动作迅速且极其聪明。它们是各种影视作品的宠儿，而近些年更是被描绘为具有色彩斑斓的羽毛外表。它们可能被叫做灵盗龙、驰龙、恐爪龙、商齿龙，但最为著名的名字还是迅猛龙。这到底是一群什么样的物种？作为恐龙，它们的复原形象为何逐渐火鸡化，看起来越来越适合摆上餐桌？它们是真的聪明如鸡贼，还是呆若木鸡？它们翘起的脚趾头又是用来做什么的？现在就让我们来本期视频中探一探这些问题的答案。在深扒各种化石证据之前，我们先来理一理这个家族的族谱。前面提到的各种熟悉又容易混淆的名字，其实都属于手盗龙类中的恐爪龙下目。整个手盗龙类也是史前星球纪录片里最为出彩的家族，有至少7个物种被描绘，包括吃白蚁的单爪龙、吃蜂蜜的巨型镰刀龙、艳丽呆萌的冠盗龙、用火驱赶猎物的商齿龙、用烟熏寄生虫的野蛮盗龙、绝壁攀岩速降的灵盗龙，以及协作猎捕的艾伯塔驰龙，甚至被单爪龙尝试捕猎的反鸟也算一种。恐爪龙下目和整个鸟纲构成了恐龙的近鸟类演化支，所以从分类学的角度上来说，我们平时吃的炸鸡、烤鸭都是名副其实的恐龙肉。事实上，到今天为止，还有学术争论认为，恐爪龙下目应该直接归在鸟纲下，毕竟形态这么火鸡化，很丢恐龙的脸，还不如直接踢出去。PS 系统发生分析在各个古生物类群都存在争议，甚至会因此形成不同的学派。猫龙在视频里整理的各个简化谱系，有可能和视频前的你在其他地方看到的有出入，这是非常常见的现象。之后猫龙会专门出视频讲解古生物的谱系分析法，持续挖坑，敬请期待。回到正题，手盗龙类中从形象上最令人傻傻的分不清的，就是由驰龙科和商齿龙科组成的恐爪龙下目。除了商齿龙，其他史前星球中翘着脚趾的物种都属于驰龙科，而我们从电影《侏罗纪公园》所熟知的迅猛龙，其实是灵盗龙的另一个非正式中文译名。另外，《侏罗纪公园》原著作者误将原产亚洲的灵盗龙的名字安在了美洲恐爪龙属的身上，电影并没有纠正这一点，所以电影里面叫灵盗龙的形象其实是恐爪龙属的个体，而灵盗龙实际的体型则要娇小得多。理清了这一大家子的关系，让我们来谈谈这些物种华丽的羽毛外表。其实最早被定名的恐爪龙属到今天为止也没有明确的化石证据证明其有羽毛。所有早期支持恐爪龙下目有羽毛的证据都来自于其中一个更为基础的类群，即以小盗龙类为代表的中国驰龙类群。中国及其辽西热河生物群可谓引领了过去20余年间对于龙和鸟关系的古生物研究热潮。首先在98年发表的中华鸟龙标本，首次确认了在具有典型恐龙身体结构的个体上可以存在原始的丝状羽毛。紧接着99年发表的驰龙科中国鸟龙标本上也发现了大量体表毛发痕迹，并且具有典型的原始羽毛分叉结构。01年发表的另一个疑似中国鸟龙标本，也是我们频道表情包老朋友 Dave 上再次发现明确的原始羽毛痕迹。03年报道了在另一个中国驰龙物种小盗龙身上发现了明显的正羽印痕，并且证明小盗龙4只都具有翅膀状羽扇，
12年，通过对比另一具小盗龙标本与其他现生鸟类羽毛上黑色色素体的形态，甚至复原出了小盗龙羽毛的颜色为带有炫彩光泽的黑色，堪称真色彩斑斓的黑。而15年发表的中国驰龙新物种镇元龙，其模式标本上再次清晰可见羽毛痕迹。鉴于镇元龙和小盗龙类在分类上属于驰龙科的基础类群，有理由推断更为演化的真驰龙类，如孔爪龙、驰龙、灵盗龙也保留有羽毛。虽然真驰龙类没有直接的羽毛痕迹证据，但07年科学家也发表了在一具灵盗龙标本的耻骨上发现的静羽流的痕迹，与火鸡骨骼对比，证明灵盗龙前肢附着有正羽。所以整个孔爪龙类群都是毛毛的样子，现在已经被广泛接受了。让我们来吃口烤鸡消化一下这些信息。那么下一个问题，孔爪龙下目真的如很多影片所描述的那样聪明又具有协作能力吗？关于这个类群智商的直接分析还来自于上世纪。在70年代，有心理学家提出了脑化指数这一概念，即物种真实脑容量和预期脑容量的比值，并用其来指征脊椎动物的智力。例如人类的脑化指数大概是 7.5， 意味着人类大脑大概是相似身体质量的其他物种的 7.5 倍。这一标准随后沿用到恐龙当中。在80年代的一份分析里，驰龙类被认为具有高达 5.8 的脑化指数，远超其他恐龙类群。这一研究结果对后来的行为复原影响深远，但现在看来，当时对于灭绝生物的脑容量估计方法很有可能过于粗糙。其他辅助证明该类群聪明的证据，主要来自于对于孔爪龙和驰龙可能存在集体猎食行为的推断。北美的2个孔爪龙化石发现地点，都同时发现了多具从幼年到成年的孔爪龙身体残骸，散落在它们的猎物剑龙化石的周围。中国山东也发现过并行前进的多排驰龙脚印，这些都暗示可能存在集体猎捕行为，而可以团体协作，往往意味着该物种具有很高的智力。但是07年的一篇埋葬学分析指出，这些零散且混杂的不同年龄个体的标本以及并行的脚印，只能说明孔爪龙类群可能和现今的鳄鱼或科莫多巨蜥一样，存在群体被食物吸引而按等级抢食，甚至同类相残的行为，并不一定存在真正意义上的协作猎捕。虽然化石证据上没有最终定论，但从与鸟类的亲缘性上来说，目前人们普遍还是倾向于相信孔爪龙是相对聪明的恐龙类群。最后，让我们来聊一聊这个翘着的脚趾是用来做什么的。过去人们觉得这个夺目的利爪肯定是用来给猎物开膛破肚的工具，但是很快有人提出骨质爪尖加上角质鞘很难维持长久的锋利，从其截面的形态来看，也并不适合做切割动作。1971年蒙古发现的著名化石标本搏斗中的恐龙显示，一只灵盗龙在打斗中用脚趾插进原角龙的脖子，可能是尝试割破其颈部的血管和气管，也许就是这个脚趾在猎杀中的作用之一。而更新的机械模型模拟力学分析则显示，这个脚趾的功能可能更类似于现今的鹰类脚爪，主要用于抓紧猎物和攀爬。这一观点在近年来逐渐被更为广泛的接受。以上就是关于孔爪龙下目这个在龙鸟边界上疯狂试探的家族，从羽毛、智商和脚趾功能的一个简单挖掘。龙鸟进化史本身是一个庞大的课题，有机会猫龙单独做一个专题更细致的道来。如果你也对冷冷的古生物知识感兴趣，欢迎点赞、订阅、支持我们的频道。猫龙带着大家继续挖掘最新，同时也是最老的生物资讯。